嚟到 Wifi Camp 啊。這段是比較窄一點的，通常呢就在這裡就掉頭。前面是銀街橋，再前面應該就是數學橋，即是說上次即是昨天我們的船就在大概數學橋過了，是的，就在前面這樣轉彎。這裡有些海草的，周圍都是的，這個荒河很多的海草。前面有銀街橋了，這麼多人在這裡看，果然就是看數學橋了。Queen's College 啊，呢度入啦，系呢边系 shop。行过呢个 Queen's College 门口咧，发觉竟然冇人排队啊！而佢收费咧，即系£5，咁都可接受嘅，所以就买咗 entrance 入去啦。咁咧，佢个介绍咧就系有呢啲啦吓，但系几乎咧嗰个咧都系行嗰条路线就系咩咧？1、2、3、7啊！就是穿過那個 Old Court 之後呢，直入去呢那個 Wooden Beach， 條 Wooden Beach 呢就即是那條數學橋啦。不過原來呢行完數學橋之後呢出返嚟呢跟返去四嗰邊呢，咁其實六嗰邊呢就係、是、都幾好行㗎喎，六嗰邊係個 Chapel 嚟㗎喎，咁其實可以推門入去都幾靚㗎喎。就你入啦，£5咧，要£5入嚟啊！不過今日天氣咁好咧，一於入嚟行下啦。就在這裡啦，Queen's College。用£5就入呢度啦。哇，這個飯堂都好 grand 喎。這裡有個 chapel 啊，中間這邊，這裡是兩個鐘。這個是 Chapel 的，剛才說這個是 Queen's College 的 Chapel。 哇，好漂亮啊。
呢個 Chapel 出邊。